深圳就是个美食荒漠。不想多说了，他们有加一滴水，还超正。今天就带台湾朋友感受一下广东美食的震撼啊！广东 City 不 City 啊？不 City 啊？點解不 City 啫？是啊，琪琪不是煮早饭就是早茶，还 City 哦。咩？廣東美食除咗越 A 越 D 越要越啊，到最尾咧以 X 都係食懵你啊！今日就帶你開下眼界。來試下這個乾蒸鮮排骨，它沒有加一滴水，它吃起來更香，還超正。看哦，看起來真的很不錯哎。那個汁水很多哎。哇，這個撈飯真的超絕。試下呢個啫大腸煲，因為肥腸吃起來的口感是比較彈牙的，它啫起來很有鑊氣，肝腸相伴。吃進去的時候，它那個裡面的那個醬汁在你的口腔裡面爆發出來。看一下這個手工鮮撈河粉哦，米飯不夠，撈粉來扣。這個鑊氣真係好夠的喎，這個鑊氣啊！超嫩，呢個香香牛煲超 juicy，個汁超多，因為真係好落飯。靚仔油焗小龍蝦，哇，有蝦膏哎！跟之前吃的蒜香味和香辣味比起來，它是會相對清淡一些，很適合廣東寶寶體質的小吃單。你看它的秘製醬料，有點豆瓣醬的感覺，吃起來很有口感，應該 OK 了，對吧？哇，試下這個順德家鄉香圓。跟馬蹄的香脆味，因為它口感很豐富，外脆裡嫩。最後嚟個枸杞豬紅湯收尾完美。哦，这个排骨真的很好吃，但我喜欢吃润一点的。我买一杯真奶。今天的顺德味道 ，City 不 City 啊？好 City 啊，广东 City 不 City 啊 ，City 啊，好 City 啊啊，深圳 City 不 City 啊？不 City 啊，怎么又不 City 啊？猪脚饭是龙江的，早茶是广州的，那说到底，深圳就是个美食荒漠。不想多说了，不是，我不想多说了，我真的不想多说了，我真的不想多说了。